英语里的四个我 I, me, my, mine 都怎么用？先看 I 和 me， 这两个词都是我的意思。I 是主格，放在句子开头做主语。例如，我喜欢吃苹果，喜欢的前面缺少主语，需要用 I like apples。Me 是宾格，放在动词的后面做宾语。例如，他喜欢我，喜欢的后面缺少宾语，所以我们要用宾格的 me。She likes me。My 和 mine 都是我的。My 形容词性物主代词，后面是一定要加名词的。例如，这是我的苹果。This is mine apple。后面有名词，所以用 my。 mine 名词性物主代词，本身就是名词性的，后面不加名词。这个苹果是我的， This apple is mine， 后边没有名词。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就来波赞吧。